旅行便携过滤花洒，内置过滤棉，1键出直水，205个激光微孔出水，内置矿化球滤芯，1键增压出水，畅享淋浴的快感。超大水花，按摩疲惫一天的身体。泡沫一扫即净，洗净更快更干净。双重过滤，去除水中余氯，可拆卸清洗内部，采用4分通用接口。